现在要去打第三针新冠疫苗，第三针的辉瑞新冠疫苗。加拿大联邦政府已经在11月份批准了所有的民众可以施打第三剂新冠疫苗的加强针。第三剂的加强针主要是为了帮助已经注射了两剂新冠疫苗的人可以更长期的保持对新冠病毒的免疫作用。我在注射以后没什么反应的症状，就是在第一个晚上在注射的部分感觉到灼热以及红肿，除此之外一切正常。这跟我注射第一剂跟第二剂的反应差不多。民众必须在接种第二剂新冠疫苗的六个月之后才能施打第三针。我刚刚打完了第三剂新冠疫苗，辉瑞新冠疫苗，现在在这儿休息15分钟。我今天看到很多孩子们来打疫苗，现在12岁以下儿童疫苗已经通过审核，可以开打了。目前加拿大联邦政府已经核准辉瑞和莫德纳这两家公司生产的12岁以下新冠疫苗。根据加拿大政府的统计，在全国12岁以下的族群是新冠病毒发病率最高的族群，因此在未来的两个礼拜之内，联邦政府将决定授权让5到11岁的孩子们在今年的圣诞节前可以接种到新冠疫苗。到目前为止，第三剂加强针主要的接种对象是免疫力低下的人以及年长者，还有像我这种长期护理人员以及加拿大原住民和最前线的卫生工作者。我今天已经打完第三剂新冠辉瑞疫苗了，我打的地方刚好就是我第一次来这里打第一剂疫苗的地方，在 Brentwood Village Center。 现在采取预约的制度，所以呢就比较快，从进去到打完针5分钟，然后再休息15分钟，没有异状，所以现在要回去了。现在呢是不能直接进来，一定要先在网络上或是打电话811预约。OK， 然后可以扫描这个二维码。OK， 回答一些问题之后呢，就可以进来打针了。现在完全都是用预约制度的。第三剂加强针，现在小孩子也可以打喽。今天看到好多孩子来打。除此之外，在我目前居住的亚伯达省，将从下个星期一11月15号开始，将二维码 QR code 成为亚伯达省唯一可以接受的新冠疫苗接种证明。亚伯达省政府说，这个二维码包含了一个安全的数字签名，可以验证它是由亚伯达省卫生厅所提供的，所以很难被伪造。居住在亚伯达省的居民，别忘了到亚伯达省政府的官方网站列印或者是下载自己的新冠疫苗接种证明哦。谢谢您的收看，我是粉红天平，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请帮我按个赞吧。祝您健康愉快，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